90%的人把里脊肉买回来都只会炒着吃，今天这个做法你肯定没见过，比炒的简单，比烤的更香更好吃。切好的里脊肉我们先用刀把它拍扁，这样更加容易入味。往里面加入一勺料酒，两勺生抽，一勺蚝油，一勺淀粉。好吃的关键就是倒入一包这个炒砖头都好吃的烧烤料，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能否给个小红心支持一下，非常感谢。抓拌均匀后腌制10分钟，锅中油热，把腌好的猪里脊放进去煎，用小火慢煎，煎到像这样三面金黄滋滋冒油，咬上一口又香又嫩，喜欢就赶紧去试试吧。